一度沉寂了好几年的张韶涵终于回到了歌迷的视线中，除了歌声依旧好听，让人惊讶的是她的长相完全没有任何变化，尤其是标志性的大眼睛，完全还是当年的那个电影娃娃，欧式的双眼皮和精致的眼妆非常抢镜。10月1日，张韶涵一大早一言不合就爆照，晒出一组健身完之后的照片，马甲线超吸睛。张韶涵在微博中写道，被黑习惯了，这是好事吗？但没有痛苦就没有获得，兄弟姐妹们为自己站起来，还艾特了自己的工作室。据悉，张韶涵因为参加时尚芭莎慈善晚会被指责抢占 C 位，以及谈及范玮琪大白装扮录制节目露出不屑表情，引起了网友的吐槽。当然他称这些是黑，他习惯了。不得不说，张韶涵身材还是挺好的，马甲线非常明显，难�怪为自己疯狂加油。今年35岁的张韶涵出道已经17年，演唱过很多非常好听的歌曲，欧若拉、潘多拉、隐形的翅膀都是她的经典歌曲，而且17年没变样子，还是小女生模样。张韶涵对着镜子凹造型，虽然她关闭了评论权限，但是仍然有很多网友转发留言赞她好身材，也有网友表示不管网络暴力如何打压都会一直支持她。